家好，我是宁管，这是我们当地物补机厂老板的那个发电机。他说上次停电的时候使用烧坏了，还孵化出了一群坏蛋，然后劳来让我给他检修一下。接下来我就看看这个电机有什么问题。这个罩罩都压扁了，从外面来看的话没有什么大的问题。接下来我就拆开看看里面的内脏有没有问题。这个电机看来是用了很久的，这个碳酸铜环都已经起槽了，得把它给磨平。看这些都已经烧得黢黑了。
机器我已经修好了，接下来我就去试一下。机已经修好了，然后那个里面已经没有磁了，我冲了一下，微粒杠杠的，我马上就给那个老板送去。然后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